哦，还有一个是小 BB 耶，有一只小鸭的。还有一个彩，你再挖回去啊！然后就去吃掉了。我觉得那还有。对这个世界充满好奇心，知道？知道。你要不要看看刚刚的星星啊？从这边看呢。还有4人。被大猩猩。然后在那个洞。是会传染，就是这里他要你前面一点是。当然你要用讲话的，有看到吗？没有看到了，你才在这里啦。这里看到吗？黑猩猩在这里，你看走过来了。你有看他走过来吗？金刚啊，他刚刚写金刚啊，他还没走过来。金刚星。而且他那边后面还有一只哎，对，它叫金刚星。对，然后他回家了。3只嘞，是。哦，你就拿着。怎么有可能就是那个3家卖不掉？凶，其实以动物来讲，它们相对温和呢。你不挑衅它，它不会凶。对，受到危险，它才会凶。对对对。哇，跑出来了。爸爸啦，他在那里找东西吃啊。他要过来了吗？他好大只哦，超大只的。我找一下，哎，这里看得到啊，这里看得到。有吗？这是小班。对呀。这有个老师的脑勺。人家是哪里？我好想跟妹妹说。哎，你看，这猩猩它咬着猪猪哎。是谁？它全部收集起来之后，你얼굴이 갑자기 바뀌어져. 떼고봐. 지금 남편이 없는 거예요? 떼고 나오면 얘가 왜 맛이? 아주 봤어. 나무? 还有做星星啊，你看看那个啊。又是亲亲的。大。不给别人的，全部是。那整抽拿走。还有小只的耶。
大哥来，你看他怕，你看会走的。谁怕？那只小只的啊，老大来的。这一只是他的小儿子，他的小儿子哦。对。Lingo， 对 Lingo。没有关系，冰的还是烫的？冰的，因为它是冰箱。给你看那边。应该可以吧？不要太靠近啊！皮皮的屁股。哇，好大。对，皮皮的屁屁好大。这第几只了19、20。19只了。19、你们太强了。20了。20了，对。20只了。你们太强了。我们说太多，我们在这里。我们现在在犀牛，对，斑马。是不是等下就会有那个金刚？200。